性，像我们大头莲会吃我们水里面的浮生物，像草鱼呢会吃我们里面的水藻。如果说你在端午前夕来我们水库，我们水库以现在的水位，哦，它抽了20米，好，那差不多现在是245，啊，如果说22，相差一个20米，20米来讲的话，整个我们的两岸都浮现上了，好啊，两岸一浮现上来就会涨潮，现在水位呢恢复到我们正常水位，现在呢。草都在我们的水里面，很容易造成我们的一个水质的一个氧化性，所以呢，我们就仰赖我们刚才介绍的草鱼，它会吃里面的水草，所以呢，对我们的水库的水质很有帮助性。那乌溜也一样，像刚才我们介绍我们的。